开始之前先面板拍了吗？面板还没拍吗？开始之前先拍面板。对，再拍他怀里抱的那一个铝合金线盒。好，开始。哎，这样能看到人直落回，你看。看看，这样拍不拍？对啊，再进去上课了。能拍到人是吧？我这个苹果手机很那个的，那天李金刚就说了，你看聚焦不了。这边再偏一点。不行。你这边，在这边不行。啊，可以记参数了。好吧。不要看啊，眼睛不要看。哎，不是。好的好的。离那么近干嘛？你这没对上这样的话，这么亮。哎，你这怎么这么亮？贴得太近了。看不见，那离远点，离远点。你看我这个对上怎么样？干嘛呢？长那么帅，给我们看看不行啊？又没有人要把你带回家。手机最好不要直接对着对照，很容易把手机摄像头给点了。哦，那我离远一点啊。苹果的都抓不到，要安卓的、华为的。李金刚的手机就是华为的。苹果手机抓不着荣尺。你手机别靠太近，那个太亮了。那不这样。那天我录像，在线你直播。啊？要不我录像你直播，之后把那个叫。这个手机 WiFi 开下来吧。公司那个手机不用开 WiFi， 那 WiFi 一卸到底了，那就直接换哪一部手机？那我直接用他这个手机开直播不就行了吗？对，用他这个手机开直播，他那个手机直播怎么样？应该没有密码。直接用他这个手机开直播吧，我录像，对吧？这个手机反正流量也是公司的吧？应该是因为里面插的是公司的卡。那这肯定公司的呀。像素还
还没怎么注意过。我看这个溶池特别深。哦，溶池深的话，可能的确也拍不清楚哎。对，可能那个溶池特别深，因为你没有办法靠近，太靠近嘛。上次那个是在表面，这个太那个了。现在是打底的那种，最底下那个焊，那么深的一个坑在那儿，哪能看得清楚啊？杨林，你闻不到异味吗？就这个焊的这个异味，你闻不到？闻到还是闻到？现在只有李金刚能拍到。那不用遮了，那没关系。那明天还是用我手机拍吧。溶池太深了。我只能给他那个他看完之后那个焊接效果，给他拍2张照片什么的。这溶池浅了，除非把李金刚盖子之后正对着一个。看起来以后。哎，那你才招了徒弟啊？才招了徒弟啊？多少年了？他是中间这里吗？不懂。这中间这里是不是死了这2个没看见人吗？那他站在这里啊？站在这里啊？看那个云梦那个位置，那个大字。哦，但是他现在实际上就是你看这人呢。你今年什么时候结婚呢？我今年还能结婚吗？不陪妈妈呢，那娘的，弟弟不造成呢。没办法，那个都去死了。
可以拍一下那个内涵，加工把加工弄。有点小的。拍得清楚啊！就让它发光就行了，能看见。哎，好啦，一圈好啦。那我们看一下效果。那就转一圈看吧。知道了。对吧？好，这能看吗？能啊。好，我们拍一下底焊缝吧，底下的，不弄。他那个没拆，拍不了，要把那个底拆了。不是，它照着应该就能。我给你，你来看一下我的手机吧。这怎么看？放轻，你还不如我们。这里拆了才能看上。你像素不行。你把这一拆肯定行了，这能拆了不？别往外拆，这个不用拆啊，不能拆也行。那就拆了我们拆，拆完了就走，对吧？拆完就开始做实际。啊，电灯一照不就行了，是吧？好，打光。好了，停了。打光。啊，停。现在可以关了吗？对，你现在就关了就行。我就照了。